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房车情报主持人小爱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安徽省芜湖市，参加瑞福房车的新品发布会。这次呢，瑞福是发布了一款全新的拖挂房车，我们现在一起去看看去吧。我身边的这款房车呢，就是瑞福最新发布的 D470 拖挂房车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它的车身呢是以白色为主色调，搭配了灰色和红色的彩带，看起来非常的简约时尚。整车尺寸呢是6010×2400×2750，箱体的尺寸为4700×2400×2750。那么全车呢是采用了一个进口爱科的底盘，同时呢配备了车轴减震器、AKS 连轴稳定器和 ATC 的防蛇形系统，减免了行车过程中死亡摇摆的一个问题。这个位置呢还提供了一个平行上开门的大尺寸的储物箱，平时可以存放大件的行李。采用了德国朗式的玻璃钢车身制造的，尾部呢是使用了一个一体式的设计，非常的美观。同时呢，后期维护也相对于简单。整车的整备质量呢是1260千克，最大的承受总质量为1500千克。平时呢使用家用小轿车就可以轻松的牵引。车厢尾部呢是整车的会客区，是提供了两排对坐沙发，采用了皮质软包的工艺，而且坐起来是非常的舒服。那么大家要注意啊，拖挂房车在行车过程中是不能够坐人的。那么平时驻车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坐在这里啊，吃饭小聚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中间的这张餐桌呢是可移动拆卸的，晚上需要休息的时候呢，也可以把这个沙发呢拓展成一张临时的沙发床。它的尺寸是1940×1060，平时也可以容纳一个成年人睡觉休息使用。上方呢还提供了一圈 L 型的储物吊柜，空间也是非常的富裕的，平时可以放一些零食饮料，使用起来也比较方便。厨房操作台的配置呢也比较丰富，提供了一个带盖的不锈钢洗菜池，还有一个800瓦的电磁炉，下方呢是一台78升的单开门冰箱，储物空间还是非常充足的。侧面的壁板上呢还提供了电源外接口，平时我们可以外接一些厨用的小家电。一进门处呢是整款房车的水电控制中心。那么这款拖挂房车呢是搭载了2000瓦的逆变器，配备的是200安时的蓄电池组，在水路上呢则提供了100升的净水箱和40升的灰水箱。下方呢还贴心的设计了一个小小的鞋柜，平时可以放一些鞋子呀，使用的时候也比较方便。乘客门的前方呢是设计了一个上下双开门的大衣柜，内面的空间还是非常的宽敞的，可以挂一些衣服啊，或者放一些被褥都是足够的。那么前方呢，这里是提供了一个外置的洗漱台，下方呢也是提供了一个储物空间，这里呢还有带有 LED 灯的梳妆镜。因为这个洗手台啊和这个卫浴室是分离的，所以这个卫浴室的内部空间还是非常的宽敞的，提供了一个马桶，还有一个淋浴花洒。车厢的前部呢是提供了一张纵置的双人床，它的尺寸呢是1950×1500，足够躺两个成年人。车厢顶部呢还提供了一台多美达的顶置空调。更多的房车资讯、房车视频，请关注我们房车情报，下期再见。